长治2年啊，今天我们来到了一片美丽的沙漠。悟净啊，我靠，忘了烧水了。水好了吗？哎，师傅，水马上好啊！师傅，人家口渴了。你没看到悟净在烧水吗？八戒，师傅，你今天粉底颜色真漂亮。拍马屁。悟净，你那水能不能快点烧？八戒都渴成什么样了？好，师傅，水马上来，水马上来。哎，啥呀这是？哎，我看一眼，我看一眼。哎，嘿嘿，师傅，老沙子写的啥我不知道，我也不识字儿。哎，师傅，悟净，看一眼。哎呀，师傅，这是悟净的日记本呀。悟空啊，平时多读点书，长点姿势。姿势我有啊，这不都是姿势吗？那是知识，笨蛋。八戒，去，给念念。哎，我来念念哈。哇塞！昨晚我出去打水的时候，不经意间看到了月光下的师傅，居然被师傅俏丽侧影所惊艳。我的师傅玄奘法师真是这个世界上最帅的和尚。这是这个世界上最帅的和尚呀！哈哈哈！哎呀，师傅，哎呀，还有印照片的师傅，哇，看看，不错不错啊。丢人吗？哎，我接着念吧。白天有个妖怪被师傅的美色所倾倒，将师傅掳去。我英勇威猛的大师兄和足智多谋都不足以形容的二师兄，一起冲到妖怪的老窝，消灭妖怪，救回了师傅。说真的，能够成为这个友爱团队中的一员，真是我人生遇到最幸运的事儿。这几个人，我老沙这辈子跟定了。哎，等会儿，为什么形容我就4个字啊？因为大师兄你在我的心目中就是战神。可以，不错。悟净啊，这个好习惯要坚持下去。坚持下去啊！谢谢师傅，多给我们看看，多给我们看看，媳妇儿。谢谢二师兄，谢谢大师兄。好了，一个团队的啊，走，走了，启程喽！老沙，你跟上来啊！哎，那我拿行李去了。哎，师傅慢点。哎，敢问路在何方啊？师傅，路在脚下。好，走，跟上来，老沙啊！大师兄，二师兄，大师兄，二师兄不好啦！怎么了？师傅又被抓走了。上头日记，上头日记，上头日记，上僧日记。去玉帝家做客。长治2年5月4日，师傅说不经历风雨就看不见彩虹，可是只有师傅才有伞啊！哎呀，这悟空说一个筋斗云就能把经取回来，为什么还没回来啊？回来了。经取回来了啊，看看啊，来，我看看。来，师傅。哎，没有字啊，没有字啊，怎么能呢？我看看，没有。你又不识字儿，你看有啥用啊？你这不拉低咱们整个取经团队的智商吗？这不是？完了，那我被骗了，我取个带字的回来不就完了吗？哎，师傅，这事儿不能错怪大师兄。
据我所知呢，取经需要经历99811难才行。那少一难，那取回来的书呢都是无字经书。听懂了吗？你们这帮文盲！哎，那是不是我们经历99811难，那书里就有字儿了？应该是这样。那咱们现在多少难了？师傅，我有办法了。哎呀，他摔死我了。啊，这样都行。咱们有一难了，师傅。那算一难不？算一难。算一难。那个吴姐，你快拿本记上。师傅，这样真的可以吗？可以的。算一难。拿本记啊。记，快。算一难。路遇猪妖，我乃千年猪妖，敢经过我的领域，哼！你们师徒四人，没说完呢。这么敷衍。石猴大破千年猪妖，46难。我化妆包没有了，那是我的生命啊！能不能算2难啊？您化妆包没了，这不能算2难，这得算10难。你们让我公道吧？公道，这10难，快写上。哎，下一难来。耶！99811难喽！还是没有字儿，吴姐你骗我！谁骗你了？你自己完全搞不清楚规矩。哎，师傅，这不是太白金星吗？卷帘大将，星君您好。哎呀，星儿你咋来了？哎呦我的妈呀，你咋瘦这样都脱相了？那你这凡间的东西哪有咱天上好？那必须。哎，我当闹天宫那会儿吃的蟠桃长出来没都？长出来了，现在施化肥了。那家原来3000年一开花结果，一天现在长这老高。哎呦我你打的，厉害了。哎，嫦娥咋样了？嫁人了。啊？拉倒吧，你也没啥戏。好了，不要闹了。请问星君此次前来有何贵干呀？玉帝请你们去府上一趟，现在就随我走吧。啊，咱升天呢？赶紧的。好啊，升天啊！升天了！升天喽！这次西天取经，玄奘辛苦了。二师兄，天庭你比我熟，赶紧翻译啊！师傅，刚才玉皇大帝说，你们4个白痴在做什么？我叫你们去取经的，1年多了1难都没有，总共99811难呢，赶紧下去受死，笨蛋！死猴子又要闹事吗？多谢玉帝关心。白龙马呢，这2天有事，我先让他回去了。玄奘说自找苦吃，那是脑残。与其您给他们找这么多劫难，还不如先送一个 U 盘，再派个专机，直接送到天庭。吃苹果，吃苹果。死猴子被压了500年都没有长记性吗？既然大家都这么忙，那就先散会吧。师傅，玉皇大帝说，你们赶紧去死吧！第1难是黑风洞，该去受死吧！等死吧，笨蛋，等死吧！那我们就告辞了。走。老子这10万天兵天将，你们几个小毛崽子搁这儿造次，把老子惹毛了，我弄不死你们我还。喂，我是从东土大唐来的和尚啊。哎呀，我路过这里了，哎，我要路过去了啊，路过了啊。
喂，我是唐僧啊，听说吃了我的肉就能长生不老呀。哎，哥们儿，你吃过唐僧肉吗？唐僧肉那能好吃吗？你不知道，那唐僧肉切薄片涮三下，肉可嫩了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是一肉两吃，一血三喝，是不是？哎呦，哥们儿，哟，你怎么流口水了？呀，我都傻了。哎，我的肉能做锅包肉、溜肉段、串串香、大腰子。你不给我面子是吧？哎，师傅干嘛呀？哎，打不打了？打！哎，师傅，哎呀，师傅你装花了。真的吗？装花了！哎呦，不见那不得那不装呀？时间到了，快点！哎，乖。真没劲。这帮家伙，到最后还得是我自己去看看究竟。这是什么？黑熊怪的日记。兄弟们，再过1个礼拜，唐僧就要到达我们这里。到那时候，我们一定要抓住唐僧，然后咱们每人吃他1大口，咱们全村就都会长生不老了。苍狼不老，苍狼不老，苍狼不老。强子，大哥，强子，大哥，强子。唐僧到哪儿了？唐僧怎么了？没看见。啊！大春儿，你不能走啊！大春儿，唐僧马上就要来了呀！老天爷呀，请保佑唐僧师徒一帆风顺，身体健康。我黑熊保证不贪心妄意，只要给我一点唐僧的头皮屑就好啊！阿弥陀佛，黑熊啊，就算你活着也吃不到我的头皮屑啊，因为我没有。黑熊怪里面村死的太冤了，太不值了。玉帝怎么会把你们这么好的妖怪派来呢？真的是好不公平啊！哈哈，没想到我们这么快又见面了。师傅，玉皇大帝说，你们师徒4人饿死黑熊怪全家38口，你们可知罪否？全都怨这个死秃驴！多谢玉帝关心。唐僧说：“是你让这黑熊怪在这前不着村后不着店鸟不拉屎的地儿饿死了，跟他们师徒半毛钱关系都没有。”哼哼哼哼！师傅，玉皇大帝说，叫你们1个时辰内赶到下一个劫难，否则西天取经的重任就交给其他唐僧做了。
走了。咱们呀，小赌怡情，大赌伤身，咱们是不是也应该说说正事儿了？玉帝在如此风月之时还能记挂黎民苍生，真是让小臣临表涕零。哎，刚，玉帝，这唐僧师徒实力太强，所到之处势如破竹。咱要再不想个招的话，这3、5天呢，人家这经就取回来了。哎，咱要不使一美人计？唐僧那么自恋，他能看上谁呀？我也没说对唐僧使用美人计。那谁呀8万。黑熊精真可怜，知道吗？唐僧自己不会到碗里来，你得去追。猴哥，有妖气哎！闻着了。悟空，你一会儿打的哎呀，时候，师傅，我知道了。沙老三，你把嘴闭上。此山是我栽，此路是我开，要想过此路，留下买路财。噗噗！耶！悟空，好棒！大哥，大哥，嘿，此山是我开，此树是我栽。哎，耶！阿甘，阿甘，阿甘！耶！有！哎，十二哥，十二哥，你怎么了？十二哥，十二哥，你等会儿来，等会儿，我有点糊涂啊。他不是7阿哥吗？是12个呀，他不第7个吗？怎么什么打死了12个呀？什么玩意儿？这你就有所不知了吧？啊，7阿哥后面啊就是10阿哥，那8、9阿哥呢？去哪儿了？这还得从4阿哥那儿说起。当年呀，8、9阿哥为了吃唐僧肉，想陷害4阿哥，所以呢，